你有记那个篮板？是他刚刚不是根本没有碰到吗？那个要算那个。37篮板。266投19有一个篮板。左边走，左边走，上，一起走，一起走。把出去，直接压出去，你们不要跟他抢，把他压出去。好，我跟他讲。把他压外面。不上棒。对。篮板，打掉 ，Michael。不能抢。进攻10。不上。19-15，好球！3进超级。哎，走。2投2，一军4。还有。啊？还好吧27投3。接屁股。走。暂停。右边。绿绿的，他有防我大声。进攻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。我看到麦克他那么好。不算吧。进来了，底线吧。那个不是。去找人啊！在外面都要发呆吗？为什么他每次都飞进来？你不要等他撞你的时候，不是啊，他还没撞。你后面我不知道有没有人，我这样有手臂用，我直接找他，这样。都他在哪？你要去找他，就要去找他。想面他，你直接面对他，不要让他进来。因为我刚才是扑出去那条，我刚才也扑出去了。对啊，所以你们几个没有说啊？你是看到我很对啊，你已经过去了，但是太多。不要给谁，没有不准，在你后面呢。3进7，加油！好球！守住哦！外面一个，大脚，大脚，走！弟，出去，快走！王志杰，5分哦。5分钟。
屁股屁股。37号，拉人。4号。对，这样去。进攻时。右边呢？来小宝位。Oh my！ 4号投2，9篮板，然后进2。走步。走步。哎，中人要踩球线啊！他妈跟水一样。这是什么？都跟水一样，是这样吗？你要别完你，接我的，好，秀。不要投3。好球！大表3分钟。不要投2。外面不要放啊！大表。不要失误。进攻时9、8、9、2。每球都在里面捞。右边。再打一波。地毯。暂停。3秒。哎，我会拨掉。他俩是谁？写吧。下来。人家自己就想说他不敢，就2个人嘛，我看到就2个人，但是他们一直进啊。好像最后等到进球就直接过来了。中立场手机因为他们5个都会投，所以我们被拉很开。外面大表1分钟。两边你就出去点，两边你就出去点。然后进攻的时候，旁边2个，他说你先看人家框，人家知道你不会进，你就切入。为什么他要让你切入？第二个他就他里面把你切入。看有没有下你要看什么？投啊，你不投我要上。投啊，有蒜头的东西。看了，太多了。理解。加！攻水球线。大表30秒。先推。外面接出去。跟左边。大表推了。大表10、9、8、7、还有。
靠！